癌是我们在国人里面癌症死因的第一位，那每年9000多人那死于肺癌，那也占了整个癌症死因里面的这个1/5。肺癌高居台湾癌症死亡第一名，109年全台有近9700人死于肺癌，因为肺癌早期并无症状，等到发现都已经进入3-4期，5年存活率剩下10%。因此卫福部从7月1日开始提供肺癌高风险族群2年1次低剂量电脑断层检查 LDCT， 同时也是全球第一个针对具肺癌家族史及重度吸烟者提供肺癌筛检的国家。家族史对这个事情的影响非常重大，尤其是女性在这里面年纪几乎比抽烟的男性可能在这一方面还要来得早，那所以里面就是会把它提前5年，这也是一个非常的表示我们在台湾对于女性两性平权的一个重视。LDCT 肺癌筛检是目前唯一具国际实证，可以早期发现肺癌的筛检工具，能降低重度吸烟者20%肺癌死亡率，而且检查过程不到5分钟，辐射量更只有传统的1/5。另外研究显示，女性罹患肺癌几率高于男性，因此针对女性特别降低筛检年龄。那现在已经知道，大概是它本身基因的一些问题，它比较容易受环境的致癌源伤害，然后有一些环境的致癌源可能有关。那以后我们当然是要针对这些致癌源，还有它一些基因的因素，然后来做一些早期的筛检。肺癌筛检可以协助早期诊断，降低死亡率，但专家建议瘾君子们最好还是把烟戒掉，减少罹患肺癌风险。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